轮式小麦收割机行走部分，黑衣齿形带安装调试方法：一、将无级变速轮调至中速位置，熄火，关掉电闸；二、将无级变速中间螺栓取出，拆掉油缸，取出旧皮带；三、安装上新黑衣齿形带；四、使用靠板测量动力输出与无级变速轮共面度，将靠板固定无级变速轮端面，延伸至动力输出端面。动力输出与靠板间隙0至6毫米为标准，上下缝隙相差不大于2毫米。5. 如动力输出与靠板上下间隙相差大于2毫米，需要调整无级变速轮支架丝杠。6. 皮带张紧度调整无级变速中间丝杠，匹配力带、握带张紧度一致。皮带静止状态下，用手按压皮带两侧，按压挠度应在15至25毫米。7. 启动车辆，运转20秒后熄火，再次查看张紧度。8. 力带握带同时偏松或偏紧，调整中间丝杠。9. 如力带松、握带紧，油杠螺栓往短处调整，直至松紧度一致。10. 如力带紧、握带松，油缸螺杆往长处调整，直至松紧度一致。11. 调整完毕后启动车辆，将无级变速轮调至高速档位，加大油门转动20秒后停机，查看张紧度。调整方法同上。12. 调整完毕后启动车辆，将无级变速轮调至低速档位，加大油门转动20秒后停机，查看张紧度。调整方法同上。